这首《小狗圆舞曲》也恭喜那个肖邦看到这个狗啊，吼，伊会照家己的尾，啊，伫遐踅恁兜的时阵，伊感觉哦，哎，这狗啦，真趣味，啊，所以就写了这首的这个作品。啊，咱即摆就来听这首《小狗圆舞曲》。咱的这个网络，一日办网络电台，这边请到。